我一直都推荐大家试试这个预测工具，但是很多朋友就是不相信它能这么准。那今天我们就来揭开它如此高准确率的秘密。在足球投注的世界里，看似简单的一个选择，实则是对知识、经验和智慧的全面考验。而这背后的秘密武器，便是 AI 预测工具。在它的助力下，每一次投注都像是打开了一扇通往未来的窗。它基于海量的比赛数据，运用先进的算法模型，剖析每一场比赛的深层结构。它能识别出那些常人难以察觉的趋势和模式，将模糊的概念转化为清晰的信号，为你的决策提供坚实的基础。你可能会问，为什么它可以做到如此精确？答案在于 AI 的学习能力远远超乎想象，它能够持续吸收新知识，不断优化自身的预测模型。这就好比一个永远在进步的专业分析师，只不过它是以秒速在进化。每一次预测都不是孤立的事件，而是建立在庞大数据库和迭代更新的基础上。然而，即便拥有如此强大的预测工具，我们也必须保持谦逊。足球的魅力之一就在于其不确定性，即使是最先进的技术，也无法100%保证预测结果。真正的高手懂得结合个人见解与科技支持，形成自己独特的投注哲学。预测工具的作用，更多是在信息不对称的情况下，给你一份信心和支持，让你在投注的路上走得更稳、更远。无论何时何地，只要你愿意尝试，就总有收获的机会。不妨拿起手机，给自己一次验证奇迹的机会，看看这款神奇的预测工具是否真如我所说的那样强大。毕竟，亲身体验过，才能明白其中的乐趣所在。